闹闹热的，睡觉都吐着舌头，哎，热坏了，热坏了是不是？重装骑行了16个月，我终于过上夏天了。昨天就露营在这块空地，东西我都已经收拾好了，就差帐篷了。远处就是玉龙雪山。今天在帐篷里剪辑视频，根本就没有办法待，特别的热。给闹闹也热的不行了，自己找了个阴凉的地方在这待着呢。出发前先去寄一波快递，这些厚衣服都穿不了了。闹闹的这个棉垫子也先寄走，现在太热了，它也用不上。找到一个快递，把这些比较厚的衣服都寄走。又为自行车减去了5斤的重量，很多厚衣服现在已经用不上了。接下来要去的地方基本都不会低于20度了。我连最喜欢的冲锋衣都寄走了。过了这座桥就进入丽江地界了。接下来的每一天骑行就2个字：舒服。哈哈。Hello， 加油！加油！路边开的这个花真漂亮。进云南之前，我在西藏骑行了4个月的时间。因为是冬天，所以每天都要面对各种恶劣的天气，身体就是精疲力尽。现在进云南了，到处都是鸟语花香。我要好好的享受这夏天骑行的感觉。把自行车先停这里一下。我刚才过来的时候看到马路边好像有一个车在卖菜，有那种流动卖菜的。当时骑太快了，一下骑过了。现在过去看一看，正好今天的菜我还没买呢。这个车好像就是卖菜的，我看车上有好多箱子，我问一下司机。大哥，咱这儿卖菜吗？我买点菜。哎，对，2个西红柿，一个包菜，8块钱，一共8块。哎，谢谢啊。买完菜回来了，顺便还买了根雪糕，正好给闹闹吃点东西。这家伙刚从笼子里把它放出来，就尿了。去吧，吃点饭去吧。这里像一座古宅一样，今天晚上就在这儿露营了。这上面有棚顶，还可以挡雨呢。来，闹闹，先把闹闹放上去，让他在上面溜达吧。去吧，溜达去吧。休息一会儿，准备做饭。我现在距离丽江市里面还有20公里，明天去吧，因为我怕进了市里面找不到这样的地方。我感觉今天这个地方还挺好的呢。先把帐篷搭起来，把这帐篷我已经搭好了，现在先把米饭焖上。晚上准备做个西红柿炒包菜，
最近吃这道菜吃的特别上瘾，我感觉吃米饭配它特别的下饭。倒点酱油，开饭了。自行车抬上来，我怕晚上下雨，抬上来安全一些。哎呦我的妈呀！现在就差刷锅，洗得干干净净的，自己看着也舒服。刷完锅剩的水可不多了，先给闹闹盆里有，那不用给它倒了，还得留一点点洗脚。收拾的整整齐齐，干干净净的了，准备睡觉。睡觉了，猫猫，来，给你换个地方啊，给你换个地方，你到这儿来，啊，睡吧睡吧。今天露营的这个地方挨着国道挺近的，所以晚上睡觉的话可能会吵一些。不过出来骑行这么久，我也习惯了。而且每一天最繁琐的事情就是洗漱和收拾所有的行李。但是我一坚持了16个月，现在也习惯了。每一天最幸福的时候，就是所有的东西都收拾完，然后进了帐篷，准备进睡袋的这一刻是最幸福的时候。今天我选择了在城外搭帐篷，明天然后就进丽江市里，然后去丽江古城逛一逛。后天的话就继续出发，奔大理的方向。今天呢就拍到这儿了，大家晚安。